微微一笑很倾城，是一部浪漫校园爱情故事。小说讲述了一对大学风云人物肖奈和贝微微在虚拟游戏与真实世界中相识相爱的故事。一次网吧的偶然邂逅，现实中的校园王子，网游中的江湖第一高手肖奈，被贝微微同学飞舞在键盘上的芊芊玉手和他指挥帮战镇定自若的气势所吸引，一场爱情就在一朵花开的时间里悄然绽放。同是网游高手的贝微微，化名芦苇微微，跻身网游高手排行榜，完全没意识到爱神小天使近在己侧，只觉得这个世界也太不真实了吧。前脚前夫真水无香才移情别恋娶了美女，后脚就有很仙很飘很潇洒出尘的大神一笑奈何来求婚。让贝微微更想不到的是，游戏里的高手一笑奈何的线下身份竟然是自己的同校师兄大神肖奈。两人一路闯荡江湖，早已心灵相通，当微微发现这一真相的时候，两人就自然而然的在一起了。两人的感情从线上发展到线下，一段跨越了虚拟与现实的感情就此拉开序幕。不仅是感情，在工作和事业上，两人也相携相伴，实现了共同成长。小说融入了年轻人最喜爱的电竞题材，新颖有趣，在虚拟和现实之间交织的故事和情感全程无虐，既没有外部力量试图破坏男女主角感情，即使有也被男主弹指间灰飞烟灭，也没有内在的任何心理纠葛，一切都是自然而然。爱情情节全程高甜，极尽甜蜜，清新又浪漫，不经意间流露的小甜蜜小幸福细水长流。这种细水长流的温馨故事像是构建了一个情感乌托邦，让人看到爱情最美好的样子。这就是一部让你很开心很轻松看了想恋爱的小说。